有消息，今日再关注。丹心补心茶提醒你收睇今日看点。广州花都区呢个路口经常发生交通事故，昨日上午就一架大货车失控撞向路边，有人员受伤啊，车辆受损，点解会咁呢？广州呢个小区最近电梯频频出现故障，仲发生过几次短暂困梯情况，业主们而家坐电梯啊都提心吊胆啊。佛山南海有两条往返广佛两地的公交路线临时调整了，当地街坊都说现在出行好艰难啊。民生无小事，今日多关注，欢迎各位收听收睇今晚的今日关注节目。是啦，咁喺演播室陪住大家噶啦，有郑达同屈元熙。多谢各位收睇，马上开片。嗱，琴日朝早咁喺广州花都区嘅花都大道咧，就发生一起交通事故啦。咁啊，有一架大货车失控啊，撞咗埋路边。咁啊，现场有人员受伤，同埋车辆啊受损嘅。咁当地居民就话啦，其实呢个路口咧已经唔系第一次发生类似嘅事故啊。咁佢哋都怀疑啦，系同路口设置嘅嗰个红绿灯有关。系啦，咁到底系咩回事啊？嗱，我哋李海富去睇过。视频显示，一架拖斗车正喺度减速掉头，佢后边有一架大货车突然间追尾冲上嚟，先系撞到拖斗车嘅车尾，然之后大货车向住右边嘅路边直冲过去，期间仲撞到一架同向行驶嘅电单车，最终停咗喺旁边嘅叉车店出边。以上呢一幕发生喺寻日朝早嘅7:53，现场位于广州花都区花都大道嘅镇东村路口。觉得身呢度坐住啊嘛，觉得我睇到嗰度有阵响，我未睇过去，嗰度个车嗰度轰轰佢就跑过嚟啊！嗰度有台叉车嘛，信号嗰度有台叉车得嘛，嗰度有两，嗰度有啲轮胎喺度挡，嗰度挡住啊嘛。如果冇挡住，嗰度冇挡住，佢就冲到呢度嚟噶啦。事发之后，涉事大货车嘅驾驶室严重变形，车身就打横停咗喺路边一条巷仔嘅巷口上方。另外有一架私家车嘅车头向下棘咗入条巷度。目击者介绍，事故一共造成大货车、拖斗车同埋一架叉车三架小车，一共系六部机动车受损。呢部车好无辜撞咗嗰条巷度，有个骑电动车咧就揩过咧。听讲话脑震荡，依家仲喺北兴医院。初时就卡住个司机，就出唔到嚟，就消防队嚟救援，救咗出嚟北兴医院，但系就冇事，查咗个肉水就已经翻咗嚟啦。记者今日上昼嚟到现场嘅时候，睇到路边仲散落咗好多被撞碎嘅汽车零部件，而叉车店出边有一截砖墙被撞烂，卡咗入巷仔里面嘅嗰架私家车已经被吊起停放喺路边，车头损毁严重，有拯救车正准备将佢拉去维修店。事发路口同向是有两条车道，那么可以看到了，在路口中间呢，这里是有斑马线的，而且还有交通信号灯。不过呢，这个交通信号灯就比较矮，而且这个路口的位置是比较宽的，一旦有大货车在这里掉头，就很容易把这个交通信号灯给挡掉。那么刚才我们在现场观察就发现了，由于大货车在这里掉头挡住了这个信号灯，那么导致过往的车辆呢是看不到这个信号灯，那么存在冲红灯的一个情况。因为这个路口成日都会出现，即系车速好快啦，有啲大车咁经过，佢睇唔到个矮嘅灯啊，就即刻就刹停，然之后好多人追尾。从叉车店嘅监控视频可以睇到，旧年嘅8月15日朝早，呢个路口亦都发生过类似嘅事故，一架大货车失控撞到叉车店出边，冲击力将路边停放嘅多架车瞬间撞开。村民表示，该路口的交通事故频发同交通信号灯低矮以及冇电子警察揸拍有关。一定要搞个监控，搞好啲个红绿灯，令到啲车后边啲车咧就能够离远就望得到，咁个安全隐患咧就冇咁多啦。
记者从花都区有关部门了解到，目前事故的相关情况有待交警调查公布。而针对事发路口的交通信号灯设置等等的问题，区交通运输部门将会介入核实处理。广东台记者李海富报道。这个阿伯应该评一个最佳路人奖俾佢。嗱，呢个最尾咧就呢件最尾事故嚟睇，就唔关人家红绿灯事，根本就后边嗰架车最尾黑眼瞓，咁大部车停喺度转弯，你都撞到埋去嘅，关人家红绿灯咩事啫？咁其他嘅咧系唔系咧？咪希望你有关路政部门嗱一声去调一调佢吓。嗱，咁啊有东莞长平镇嘅观众啊同我哋报料啦，话当地咧有一条步行街，咁一落雨咧就频频有送外卖啲电单车啲骑手啊，连人带车啊搭低。咁到底系咩原因导致嘅咧？咁睇睇我哋记者嘅走访调查。监控视频显示，7月27号晏昼嘅1:03，天空落住小雨，一名外卖员骑住电单车突然间跌喺地，人同车喺路面上滑行咗几米，先至停到落嚟。4分钟之后，一名男子骑住摩托车喺同样嘅位置跌低。7月30号傍晚嘅7:04，同样有一个外卖小哥喺呢个位置跌亲，4-5秒过后，佢先至从地上爬翻起身。以上的情况发生在东莞常平商业步行街新市二街。这路面滑得很，下雨，这一捏刹车基本都不顺。今日上昼记者来到事发现场，有附近的街坊说，近这半个月以来，类似的事件已经发生过很多次。下雨就晒，我知道了几个，有几个都是外卖的，那一个有5-6个全部晒到地下了。有附近餐饮店的老板说，每到落雨天时，外卖小哥过来取餐的时候，他都会提醒他们小心路面湿滑。那他们摔了有没有摔伤啊？摔伤是没有，摔下去直接起来了。记者观察发现，这个是一个 T 型的路口，路面上铺设的瓷砖经过长时间的摩擦之后变得很光滑，落雨天时就会更加闪。而附近餐饮店比较多，再加上外卖骑手的车速比较快，刹车的过程中就特别容易闪低。记者随后联系步行街管理处，有工作人员介绍已经了解到相关情况，并制定了应对方案。针对这个路滑情况，我们这边也高度重视，从上周已经开始安排相关的部门的同事去采购一些防滑垫啊，包括我们设计制作一些这个警示牌啊。今日晏昼，管理处已经将采购翻嚟嘅防滑垫铺咗喺二滑区域，咁并且喺步行街各个路口安装咗温馨提示牌。你呢度咪多余咧？根本设计当初就错，马路又好，街口又好，铺设嗰啲材料系唔同啊嘛。嗰块咁嘅路比越淋湿，即系好似镜咁滑，唔扑就怪啦，真系。嗱，有佛山南海区嘅观众咧吓，咁啊同我哋报料，话佢哋每日咧都要往返广佛两地上班，就一定要依赖公交通勤啊！但最近佢哋经常搭开嗰两条公交线路，一条突然间临时停运啦，另一条咧就改线，咁啊对佢哋出行造成好大影响。咁啊具体因咩事故要改变呢？记者去睇过。今日上昼，记者嚟到咗佛山南海区嘅保利森宇花园公交总站，唔少街坊正坐喺公交站嘅长凳上边等车。记者发现在公交站台的醒目位置已经黐出了有线路调整通告，通告显示7月29号首班车起，广275A线临时截短，要撤销保利森宇花园总站等站点，而405线则临时停运。这两个是主要从广州开往这个33这个地区的，那485呢就更开得远，开到那个轻轨那边去了，就城际那里。在这里改了后，你就没有车到广州，这点麻烦，就没有直车到广州，就要到西南才转车。有街坊表示，广275A线同405线调整之后，贵21路公交临时调整到呢度，运营时间从朝早嘅6:30到晚上9:30，每10分钟有一班车。但系该线路嘅车相比起之前嘅巴士会细好多，容纳嘅乘客亦都好有限。现在就坐这种小车了，对，太小了，又不方便，路线又短，多人，对呀，根本都坐不了。记者查询发现，7月22号，佛山市交通运输局公众号发布通告话，
三山西大桥桥梁技术状况等级评定为三类桥梁，为了确保桥梁结构以及运营安全，决定自7月29日晚上的9点起，三山西大桥禁止高度超过3米的车辆通行。为此，广275A 线同485线先至调整路线，又或者是临时暂停运营。如果能保持原来那样的那个车次，不要那么疏，就车班车多一点。增加那个发车的班次，那我这边的话也反馈一下这个情况，过去会企业那边去跟进处理了吗？咁乜嘢时候先至会恢复原来嘅两条公交线路呢？对此，佛山南海区交通运输局嘅工作人员就表示，暂时仲唔可以确定。广东台记者方力报道。今日咧有广州花都有一个小区嘅业主又同我哋报料，佢话最近咧我哋小区嗰个电梯咧就频频出现故障，仲要发生过几次咧短暂嘅困梯情况。咁佢哋而家坐电梯咧，日日都提心吊胆。系啊，唔单止咁样，咁啊，记者仲发现佢哋楼栋一楼个架空层啦，系放咗好多嘅电单车，咁亦都系存在一定嘅安全隐患噶噃。咁具体情况系点样咧？嚟睇下记者嘅走访啦。以上呢一幕发生在广州市花都区保利水晶花园小区。该小区不少业主反映说，最近这几个月他们搭电梯的时候发现电梯偶然之间会发出异响和震动，甚至多次出现从高层滑落到低层。成十几楼，然后突然间降几层的电梯就停了，那里整个灯都黑了，就很害怕，反正就按那个电话，那么保温室都有人就过来，然后他先正开到我们出来。从十几楼入去落到八楼，又入了两婆孙，然后嘣之声跌落到四楼，快点按掣啦，这样，然后又梯又自动升回去五楼，又不知道在哪一楼，三楼左右吧。我哋未落到嚟目的地嘅，就出翻嚟啦，快啲走啦！今日记者喺该小区睇到，其中七栋曾经出现过故障嘅两堂电梯，目前已经恢复正常运行，但系电梯入边并冇黐出有电梯维保记录，电梯间亦都冇黐出相关电梯损坏同维修嘅情况。有嗌人过嚟，但我觉得都唔系话根治得到咯，提心吊胆啊！万一坐电梯就好惊咧，响啊，我哋就会咁多层咁就会出嚟咁咯。因为实在电梯实在太频繁啦，出现呢种现象。另外，小区入边仲有一个令人担心嘅问题，就系小区一期每栋楼嘅楼下架空层都停满咗电单车。今日系睇落去呢一眼睇落去系整齐咗咯。原先咧平时咧就。左右都唔掂當咯，停滿曬咯，係啊，橫七豎八都有啦，等於幾十個、幾百成百個定時炸彈喺我哋樓下，唔知幾時會發生嘅。記者發現小區內嘅花園建有幾個電單車嘅充電棚，另外仲有幾個新建緊嘅充電棚。有業主表示，因為電單車停放嘅位置唔夠，佢哋先會停喺架空層。这样整栋楼现在目前来说肯定是不够的，如果小区它如果有规划是说有那个远离那个架空层之类有划好地方，当然停也更好嘛。对此，物业负责人表示，他们已经对所有的电梯进行了排查，发生故障的电梯是因为接触器部件损坏，目前已经更换，电梯恢复正常运行。而对于架空层停放电单车的问题，物业亦都同业主做过一次调研，大多数业主都不同意停放在架空层。现在我们也是在做一个逐步的把电动车引出外面来，大家的一个相互的一个配合。充电棚的话，刚看的这个一期这边需要再增设，业主对于这个电动车雨棚的位置可能也一议，接下来我们也会做一个下一步的一个调研。广东台记者李乐图报道。嗱，電動車呢樣嘢我唔講啦，淨係講高層電梯。而家啲樓就越起越高，高層電梯嘅使用率就越嚟越多。點解會有咁牙煙嘅電梯啫？而家唔係啲技術越嚟越成熟嘅咩？幾時聽過行下行下上緊度電梯跌翻落嚟幾多層又揾唔到咁老舊嘅電梯你有嘅咩？硬流嗰啲電梯都唔會出現咁嘅情況啊嘛，有安全保障有設計噶嘛，真係我唔明你點知邊個電梯添？
嗱，有佛山顺德区北滘镇啲观众咧喺呢个节目里边咧就同我哋报料，话最近咧有一年几啦，佢哋屋企附近有一间塑料厂咧，每到深夜就排放工业废气，恶臭难顶。啊，期间咧虽然啊屡屡都投诉啦，咁但系都系噶啦，问题得不到解决咁，咁啊点解又系咩回事咧？到底记者去睇过。佛山顺德区北滘镇旭辉雅居乐清月小区的业主介绍，从2023年初收楼开始，他们就发现距离小区不到一公里的工业园区频频有些工业废气飘过来，气味难闻。味道的话就是那种很浓的塑料味，还有那些工业废气的味道。我在这里是住了3个月，就一直有闻到，然后一直也有打电话投诉，但是这个问题就一直没有解决。它都是很多时候都是集中在那个晚上，甚至半夜1点3点，我都每个几乎每天晚上都有闻到它那个有这些塑料味的那个气味排放。业主们表示，工业园区飘过来的废气无孔不入，就算他们在夜晚关实晒啲门窗，亦都可以闻得到。他们怀疑这些工业废气来自距离小区直线距离大概800米的一家塑料厂。周其他地方的话都没有那个明显的那个在晚上那个加班的那种情况吧，就我们小区对面西南方向的那个公司是灯火通明的。小区业主指的那间公司主要是从事改性塑料研发、生产等业务，该公司在向政府申请项目当中明确，厂房及实验废气需经集气罩收集之后，再经过一系列处理，通过排气筒高空达标排放。随后记者走访了该公司附近的马龙村，村民们就表示夜间并没有闻到异味。没有关上，我这个是关上，这个天这么热，你关上这开空调差不多，哪里你还去开窗子？闻到异味吗？没有异味，闻都在这里，都在楼上嘛。我们在跟他处理那个垃圾，就是我们擦到那个大货车上，他装走的嘛。他这里又没烧，他肯定感觉不到那个塑料味道了。中午时分，记者来到这间公司，在厂房出面并没有闻到塑料制品的味道。公司的保安就表示，厂区内废气处理设备一切运营正常。那天都来了，那个投诉人也来了，都没错，都没不是我们这里的，那一切正常啊。对此，北滘镇环保部门回应今日关注表示，前期已经排查塑料制品业企业12家，近期亦都会在晚上联合有资质的检测公司对西南工业区开展联合突击执法监测行动，并会邀请4名清月小区业主代表参加。现场暂未发现有塑料制品业企业存在异常排放点位。下阶段，北滘生态环境部门将会持续跟进，加强对区域内涉有机废气排放企业日常监管，坚持源头预防，切实保障群众合法环境权益和环境安全。广东台记者颜迪报道。后面那些口号式的讲法就不用说那么多的。首先作为环保部门，首先你的啰柚要坐正，你向边边先得。如果你是向着我们的消费者，向着我们的住客，那你就多些夜晚有投诉的时候，深夜顾客反应最大的时候，你就走去测试一下。那条村又没有不等于这边闻不到，有时候的风向问题很重要。当然我相信那个塑料厂可能会做足，但是很难讲的，总会有疏漏的时候。刚好这边的人鼻哥又敏感过头，他是闻到的，咁你咪多啲去拆下，一晚唔得，兩晚唔得，3晚拆多幾次，咁大家都心服口服先。我相信好多車主咧嚇，都發生過咁嘅麻煩或者煩惱，喺停車場出去交費嗰陣咧，不過嗰啲停車場咧就需要你關注嘅指定嘅公眾號，又或者小程序。有啲仲要收集你個人嘅信息，哇！停部車度對住嗰個卡填一大餐懵啊，真係好煩。係啦，為此啊，深圳官方啦就推出咗自律公約，係專門要解決呢啲問題嘅。黃銘軒同大家介紹一下。
有深圳市民表示，有些停车场在数码缴费的过程中会出现广告弹出注册会员，又或者是要关注公众号，有些还会获取个人信息，令人不胜其烦。要输入个人信息，然后注册了之后才能把你的车牌号输进去，直接扫码了之后它就是直接输入你的车牌号，那样子会更方便一点。出来一堆让你点券啊什么，就是你一不小心就误触了进去嘛，然后就要绕一大圈才能回来再重新缴费。八月一号，深圳市市场监督管理局、深圳市交通运输局、深圳市消费者委员会正式推出《深圳市商场停车场数码缴费服务自律公约》，当中就明确，未经消费者同意唔发送商业性信息，缴费二维码以显著方式张贴喺显著嘅位置，便于消费者缴费。首批一共有万象天地、莲花山公园、大梅沙海滨公园等65个商场、公园、景区嘅停车场承诺加入自律公约。咁我哋喺罗湖区嘅万象食家停车场呢度，直接系打开呢个微信数码，咁输入自己车牌信息之后啦，唔使登录其他嘅个人信息，就可以直接查询缴费离场噶啦。咁地出停车场嘅位置咧，都系有标识呢个先缴费后离场嘅呢个标识噶。咁我哋数码离场之后啦，就可以直接出去噶啦。随后记者又前往罗湖区嘅一家冇加入自律公约嘅商场度走访，取呢个地理位置，但佢就有好多呢啲优惠停车券啊。咁喺进入呢个停车缴费嘅时候，我哋仲要授权登录，仲要授权之后咧，仲要手机一键登录绑，仲要微信，要进行一个微信绑定号码之后，去进行一个缴费。有律师表示，深圳市是国内最早推出停车场管理条例的城市之一，本次自律公约的推出可以督促停车场管理单位遵守国家相关法律法规，规范数码收费行为。食品安全无小事，不可以马虎。最近广东省市场监督管理局发布了通告，通报说不合格的食品有12批次，当中是检出了微生物污染和其他的指标问题，一起来关注一下。近日广东省市场监管局发布通告，抽检了六大类食品857批次，发现有12批次不合格，检出了微生物污染及其他指标问题。其中广东伊达食品公司于2024年3月1号生产的一批次小黄鱼，椒盐味的 N2 甲基亚硝胺有 11.79 微克每千克，香辣味的亦都有 10.35 微克每千克，两批都是75克一袋，包装上有鱼岛和伊达的标志。而广东盈盛食品有限公司于2024年2月21号生产的上真果香辣琵琶虾 N2 甲基亚硝胺检出值高达 42.65 微克每千克，超出国家标准最大限量值 9.66 倍。肯定会担心的，我也是有孩子的家长。对啊，如果我孩子吃了，他对了脑部发育不好是不是？就怕自己吃坏了，然后发烧咳嗽。目前广东省市场监管局已经迅速行动，要求当地的市场监管部门对这批不合格食品及其生产经营者进行严查，并责令相关企业彻底追查产品流向，立即下架并召回所有不合格产品。记者今日走访了多家百货商场和零食店，都没有发现这些涉事产品的踪影。上真果的这个牌子没有，我们这儿没有。不过记者在购物平台上就发现，伊达品牌的椒盐小黄鱼和香辣小黄鱼依然在售。随后记者多次致电两家涉事公司，但是都无法联系到对方。据了解，食品安全国家标准食品中污染物限量中规定 N2 甲基亚硝胺在水产制品当中的最大限量值为4微克每千克。有专家表示，熟制动物性水产制品中 N2 甲基亚硝胺检测值超标的原因，可能是产品原料腐败所致，又或者是加工的过程中污染所致。 N2 甲基亚硝胺是被世界卫生组织列为一类致癌物，就是说对人是致癌的，过人是很难辨别食品有没有 N
二甲基亚硝胺的，比如说变味的，没有什么弹性的，这类呢，是说明它蛋白已经变性了，已经腐败了，那产生的亚硝胺的含量可能会升高，这类食品就不用买了。一句话，买食品买新鲜的就比较保险。广东台记者林志欣报道。嗱，呢个暑假大家带小朋友去边度玩呢？咁我哋咧要同大家介绍一个好去处啊！从今年嘅一月份起啦，深圳南山区嘅花果山社区未来科技人才科普研学基地咧已经系成立咗噶啦。嗱，呢个依托社区内多个党群服务中心，每个星期都会举办编程、无人机等等嘅科技相关嘅科普活动。咁啊，作为家门口嘅科普地啦，呢度亦都已经成为咗好多小朋友中意嘅打卡地啦。借助传感器，只需要集中注意力，就可以用念力操控机械蜘蛛行走。这种曾经被视为是科幻的场景，如今已经超然融入到青少年的科普教育活动当中。昨日下午在深圳南山区花果山社区党群服务中心，脑机控制科普活动正在热烈进行。从科学原理讲解到意念爆水果游戏体验，再到实操意念控制，小朋友们都惊叹不已。我感觉是非常快乐激动，然后呢当我把这个蜘蛛做出来，我感觉非常有成就感。一月份开始我就已经每次课程都来，非常的有趣也非常的好玩。今年一月，花果山社区未来科技人才科普研学基地揭牌成立，以社区内的党群服务中心为阵地，成为居民家门口的科普基地。每星期一课，已经陆续带来了编程、无人机、航空航天等七大系列主题。例如今次的脑机控制主题，跟着下来还会有三节课。就5分钟、10分钟，只要孩子有时间的时候，我就会给他们报名。很多的前沿的科技可以让孩子去了解。所有课程都是纯公益性的，每次活动开始前，我们会把活动的报名链接发到我们社区的居民群里面，也希望说能通过我们这些小小的活动，能让同学们可能未来他们对某一个领域能够感兴趣，他们能够继续深入的学习跟研究，也许在我们社区里面，因为科普活动的影响，会出现在未来在某些领域的科学家们。除了课程之外，基地还打造了科普体验中心，每个星期二至星期六免费开放，其中涵盖了 AI 互动机械手等多项互动设施。当前基地亦都在挖掘社区科学工作者资源，着力培养打造成人青少年志愿者科普讲师队伍，然后让这些科学工作者成年的志愿者带上我们的青少年两个人大班子一起做讲师，再去培育更多的孩子们。据介绍，花果山社区未来科技人才科普研学基地是南山首个社区级科普研学基地，当前这项工作经验正向南山全区进行推广。广东台记者蒋宏业深圳报道。哇，现在的小朋友幸福了，玩春都是什么 AI 啊，我理钱拍公仔纸弹波子好了，节目最后一起去湖南的张家界武陵源天智山看看雨后初晴的云海奇观。更多的资讯敬请留意竹电新闻 APP， 明晚同样时间再见，拜拜。